也太幸运了，高雄一间公司有10名员工每年都会集资买2000元的刮刮乐，并由其中一名林先生负责挑选。没想到从去年开始，居然连续2年都刮中了100万元。大家起哄个吼，大家呢花个大小谢谢呢，欢喜个呢，哦，那就是这个林先生，一起来是讲又掉100万，伊了不相信了呢，然后看了梗，安尼报文讲，啊，就这个所在，这个所在，安尼，啊，9个人全部都启用起来，安尼。居然有人真的能连续中2次大奖，就连经营彩券行多年的老板都笑说，是第一次遇到这样的情况。很少很少，这种情形比较较少。安怎讲？讲真咧吼，因为要连续2年都中100万啊。比较少一点，也是第一次看到这样的情况。第一次看到了，对。农历春节将至，开出大奖的好消息也吸引了大批民众，一大早就过来排队购买，希望也能替自己争争喜气。来此全国的4方8达都有，再来集资来买彩券，或是电脑显露都有。过年期间，不少民众都会到彩券行试试手气，业者也分享了今年最受欢迎的彩券类型。因为过年了嘛，买一张试试手气，啊，这平常也没有在买这个东西。今年有想说要买什么哪一种的比较就是吸引你吗？就大乐透、威力彩，还有2000块那个刮刮乐这样子。为什么？因为也希望能够沾沾福气中大奖。过年期间的那个彩券就是大乐透，他大乐透一届从小年夜加码到开奖，连续到元宵节2月5号，每天都开奖大乐透，啊，买气也是很好。年节将至，不少民众都会集资到彩券行买个希望，也期望在新的一年自己能获得财神眷顾。记者黄冠维、苏玉文高雄报道。